秋冬季节容易干燥上火、肺热咳嗽。今天分享一款每年这种气候我都会煲的润肺汤，适合一家人喝。准备的材料有白菜干，我这是提前泡了2个小时的，一定要把它的叶子泡到能轻松的打开，这样才能够洗干净里面的沙子，把菜头剪掉不要，再把菜杆剪小一点，方便煮烂。多换几盆清水冲洗干净。另外还搭配了几个无花果、南杏、北杏、蜜枣，分量都打在屏幕上了，这是适合3个人喝的分量，把它们清洗干净。无花果剪成2瓣，更容易煮出味道。猪骨冷水下锅，焯出血沫，然后把所有食材放入砂锅里，加够清水。我用的是电炖锅，很方便，煮2小时就有汤喝了。煮好之后放适量的盐调味。除了上火咳嗽，平时经常抽烟喝酒的也可以多煲这个汤来喝。